孩子们近期出现了这样的咳嗽，一定要及时的就诊。其实每年这个时候都是急性喉炎的高发季节，急性喉炎呢，其病急，进展快，加之孩子们的气道比较狭窄，喉炎呢就有可能导致喉梗阻，甚至有窒息的风险。所以一旦孩子出现了以下症状，一定要及时的就诊。那么急性喉炎到底应该怎么识别，如何预防呢？一个视频讲清楚。首先，急性喉炎呢有3个非常典型的表现。第一，宝宝突然出现空空空的咳嗽声，像是狗叫或者海豹叫。第二，出现类似这样的喘鸣声，伴有呼吸困难，如3凹征或者异常烦躁等情况。第三，当宝宝声音嘶哑或者完全发不出声音，如果有上述这些表现，不要犹豫，一定要及时的就诊。那么如果离医院很远，应该怎么办呢？可以在寻求医疗救助的同时，在医生的指导下及时的雾化布地奈德。您知道了吗？